欢迎你们到中文大学50周年杰出学人讲座。我们今天是最后的一讲，我们把最后的最好的留在最后，所以今天我们有李欧凡教授给我们演讲。那李欧凡教授呢，他来了香港以后，他的广东话讲得非常的好，所以现在呢，我用广东话讲埋我嘅。李欧凡教授其实咧唔需要我多介绍，因为佢系一个多才多艺嘅教授。有人话佢系呢一个嘅文艺复兴嘅现代嘅中国人 （Renaissance Man）。佢嘅研究嘅范围非常之广阔，包括咧系有现代嘅文化、艺术、电影、音乐、历史同埋比较文学。咁啊，上个礼拜咧，我非常之荣幸，可以在李歐凡教授的指揮之下唱了一首歌，我們第一次的合作都相當不錯。今天他跟我們講的題目是全球化的年代的學者、知識分子的角色，實在是一個非常切合今天的時代需要的一個題目。我們用最熱烈的掌聲來到去多謝他。一个很基本的问题，也就是我1970年第一次来中文大学教书的时候，那个时候我才30岁，我就常常问我自己，我是学者呢还是知识分子，我是不是可以两者得兼啊？当时我的心目中觉得学者是次要的，知识分子是重要的，而知识分子视野应该是比学者更广一点，因为学者只是专业而已。可是现在是不是我还有这种的想法，这也许就是我故意要把这个题目提出来的原因，因为我自己也没有一个完全固定的答案啊，所以我就开始参阅一些重要的资料，结果发现呢，我最敬仰的一位美国本来是巴勒斯坦裔的文化批评的学者，叫做 Edward Said， 他在1993年在英国 BBC 公司给了一系列的演讲，广播公司给了一系列的演讲，题目就叫做 Representations of the Intellectual。这本书有中译本，是我的朋友单德兴翻译的，现在已经出了第三版了，第三版是典藏版，我今天带来了我郑重推荐这个中文的书的书籍。那么为什么这本书中文翻译这么卖得这么好，我觉得一个很重要的原因就是，至少在读书界，大家对于知识分子这个问题看得很重要而萨义这位学者在华文世界里面最热门的两本书，我想一个就是 Orientalism 东方主义，一个就是这本书知识分子。那么一般来说呢，美国的知识分子在60年代以后的转型，是因为他们都变成了专家，可是这专家也可以影响到政府的决策，因为几个关键的时刻显然是专家特别是科学家整个的影响到美国的社会和决策。原子弹是一个最明显的例子，原子弹的这个统筹一切的 Oppenheimer 后来变成一个坚决反对原子弹的人他代表了另外一种政治的良心那么哥伦比亚是一个例子， Chicago 是另外一个例子我每次演讲似乎都要提到我自己最佩服的一个学校，就是芝加哥大学，同样的也是很多犹太人，同样的是非常注重这个所谓读书研究的芝加哥大学出了一位怪才，社会学家 Edward Shields 人长得高高的，不苟言笑，他生平写的书不多，没有想到他最后写的两本重要的书完全是讲大学教育的。那么他非常明显的，我觉得芝加哥大学提供了他一个非常理想的环境，让他自己心里觉得做知识分子做教授完全没有矛盾而真正要做的，他好像是一种，他有本书叫 The Calling of Education， 这个 Calling 好像做神职人员一样，好像你要做这个牧师，你要做这个神父你要有
宣誓进入，好像现在做医生也要宣誓进入。他说我们是宣誓做一个追求真理的人，知识分子和教授都是为了追求真理的，不断的追求真理。我们做研究，我们做教书，都是为了这种真理的追求。这种的想法在当年的芝加哥大学可以允许，在现在恐怕很难了，因为没有人相信真理是什么。那么下面我就要回归到我们最切身的问题了，就是如果大部分的知识分子都是在学院里面的学者，都是 academic 的话，那么是不是我们就要完全放弃 intellectual 这个词？我刚刚讲的那个大部分的内容全部可以一笔勾销了啊。那么下面，那么这个就要牵涉到啊，我要把这个问题呢带到了香港的高等教育，或者说是这个海峡两三岸的海峡两岸三地的高等教育里面啊。容我对于做抽象式的批评，我不是对人，不是对任何学校啊，更不是对任何的这个行政人员做的批评，我是从一种学理上做一种抽象的批评，当然是个人的批评啊。我坚决反对 ranking 啊，因为 ranking 的背后是什么人调查的，没有人讨论啊。然后呢，另外就是说，似乎经过某一种的数字之后呢，就可以把学生的质数啊，或者说学生的东西呢，都可以提高了。他用的模式已经不是我刚刚讲的各种的模式了，全部不是，是一种新的模式，就是 corporation 的模式，就是所谓商业模式，就是大学是一个学店，是一个大公司，它整个的这个经营的系统啊，这不是我说的，这个吴伟贤教授特别有一篇文章提到这个，在《明报月刊》登出来，很多人也研究过，把这个模式，甚至用的名词都是商业名词，电脑名词 output resource 啊，这些东西啊。那么在这种情况下的话，不是任何一个人的错，就是说这个模式带进来之后，它似乎有一种自动的力量，使得好像这个自由市场一样的，就是慢慢扩展出来。任何人，包括我们文学家所用的语言，都受到限制。我坚持中文大学走自己的路。当然，你没有办法避免，特别是做校长的，我非常同情各位，你不能说我不理你哈。我们没有办法回归新雅了，没有办法回归新雅了。可是呢，新雅的精神，钱穆先生的精神照样可以维持。其实校长在很多言论里面已经提到了。那么这个精神怎么维持呢？我刚刚要引这个钱穆先生的一句话，就是课业、学业、学风。他说，各位同学进来的是你们，我们把课业教你们是课业，然后呢，将来你们做的是学业，英文就是 scholarship， 就是我们的 scholar。可是呢，在这个环境呢，应该是要有学风。什么是学风呢？这个是我们可以做的，我们大家可以努力做的事情。我只能讲到这里啊。好，谢谢李教授啊。